灿数台风发威，宜兰内皮海湾掀起至少5米高的长浪。台风沿着东部近海北上，气象局长郑明典分析，他走了一条能维持最大强度的路线。由于它暴风圈一度笼罩全台，在兰屿的瞬间最大阵风飙到17级以上，基隆彭佳屿也有12级风。下午1点，它的中心距离新北三貂角比较近，造成该地区一度出现11级阵风。尤其强风是集中在中心附近。那么在它通过的过程中，下午的时候，基隆北海岸的阵风已经从8级增强到9级。灿数从11号晚间开始影响台湾，截至12号下午4点，宜兰西茂山累积雨量最多有225毫米，台东兰屿高达221毫米，新北平林也飙破200毫米。灿数逐渐北上，气象局预估12号晚间到深夜有机会解除陆上警报，深夜到9月13号清晨则可望解除海警。不过接下来要注意，中部以北降雨还会持续到9月13号清晨。晚上北台湾地区还是断断续续会下着雨，也有一些云系在山脉形成，所以中南部山区也是断断续续下着雨。不过就算灿数远离，气象局也提醒中南部居民不能放松。台风北上后带来的西南风，在云林以南各地到周一清晨都有大雨出现的几率，低洼地区更要留意淹水。记者陈嘉穗台北报道。